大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拢知影讲做代志、学功夫，拢有规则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就是则规则的则，读做子义则第4条。这个则就是规律的意思，咱讲规则、准则、守则。另外，这个则嘛有看样、学款式、照法度、照办法的意思，咱讲原则。另外，则嘛有联想，就是安怎的意思。像古早戏文，就人讲眉间节翘正干，意思就是讲奸臣，也未讲到话就开始笑。另外，节代表就是的意思。抑个大家可能较唔知，古早田园的级数等级，咱讲节。古早田分做10节，像讲5节田、6节田，若是10节田，代表上介肥、上介好的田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2个词。头一个读做规则，代表规定的法则，嘛会当讲是规定。第2个词读做级数，这是较古早的词，代表讲田园的级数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田园的级数拢有固定的评选规则，这是一个真专业的领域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则提供予大家参考。